正月十五，中原武林政协两派齐聚天地盟总坛，逃过协地劫杀的各路江湖人马也陆续来到这首次为外人敞开的大门之内。只见天地盟内务府的六名头领正在教场尽头拱卫着两张宝座，而天地盟主正端坐在左侧宝座之上。阿娇、阿沙、吴勇三人则隐藏在人群中，静待邪帝出现。伴随女娲星茶缓缓驶入总坛，一道人影忽然自星茶射落，在众人惊讶的目光中，令人闻风丧胆的玄天邪帝已坐于另一个宝座之上。表情冷峻的邪帝扫视周遭，开口询问：给了你们半年时间找到神农尺没有？若是我的小公主无法醒来，天下人都要伴她长眠。为寻得神农尺的江湖众人闻言顿时如坐针毡，惶恐之色直上眉睫。就在这时，总坛入口忽然生变，只见许久未见的骨柔正挥使着长鞭，带着北冥雪和念苍生踏步走来。邪帝见此，立即一跃上前擒住北冥雪，想要逼问神农尺下落，但在下一刻，一旁被锁住的念苍生突然震破斗篷，持惊邪刺向邪帝。原来他们只是借骨柔之手来接近邪帝，邪帝抬手轻易挡下突袭，但紧接而来的电击却令他浑身发麻。挣脱擒制的北冥雪大喝一声：你灭我北冥山庄满门，今日我就让你接受一下神农尺的万毒制裁！拿出藏匿的神农尺，砸向邪帝面门。两人步调一致，相互配合攻向邪帝。神农尺万毒交侵，积累千年的毒力，借毒烟幻化出各种致命虫兽，钻入邪帝口鼻，侵入四肢百骸。中毒的邪帝瞬间足下一软，颓然跪倒。上万种奇病绝毒在体内一举爆发，令天下无敌的他不停抽搐痉挛。原本英俊的容貌更浮现出令人作呕的脓包毒疮。心中依然不安的念苍生再次上前，持惊邪家向邪帝投颈，想要砍下邪帝脑袋。邪帝身上却突然迸发出一阵汹涌澎湃的气劲，直接将来人抛飞数丈。回复过来的邪帝一跃上前，徒手砍出一记五匹刀气，重击念苍生面门，使得他瞬间倒地晕死过去。众人都想不到邪帝在此状态下还有回击之力，北冥雪立即重新上前施展毒攻，但邪帝竟毫不招架，任由神农尺施毒抽击，直到再无中毒症状。邪帝表情淡漠地擒住神农尺，但见此时的他不仅毒疮进去恢复往昔的英气，更让身体适应了毒力产生抗性，变成了万毒不侵的存在。无惧毒攻的邪帝夺过神农尺，甩开北冥雪，随后欣喜若狂地跃回星茶。下一刻，星茶内忽然传出邪帝怒气冲天的声音，神农尺也被气如草芥般直接掷出。邪帝抱着木头人雕刻的问蔡月入场中，怒声咆哮：你们竟然拿假的神农尺骗我！交不出神农尺，今天不管天地盟还是黑白两道都要死，所有人都要伴我的小公主长眠。神农尺未能带来希望，使得邪帝疯狂的感情再无法控制，一场腥风血雨即将来临。但见邪帝手持魔兵旧风，百年内力狠狠灌入其中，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斩出十道脱缰野马般的巨大刀气，所过之处威势直如巨涛拍岸，势不可挡，力量、速度、距离的极限都在这十刀之下不复存在。在一片惨叫声中，无数正邪中人瞬间被当场斩杀，九道刀气一泻千里，但第十道却像撞上了什么，竟然被反弹而回，直冲邪帝。在邪帝惊疑的目光中，只见本已昏迷的念苍生挡护在北冥雪面前，冰刃之上萦绕着一红一蓝的两道螺旋气劲，在其背后更浮现着一个由天罡气绝黄金宫劲形成的灭穹苍幻影。原来远在千里之外的灭穹苍，凭借元神出窍的入定状态，附身到儿子身上进行远程参战。邪帝冷哼：我指导你的老巢，你看不过眼吗？灭穹苍！在场一众天地盟或知老盟主果然未死，顿时精神抖擞，变得斗志昂扬。只见附身于儿子身上的灭穹苍猛然将手中精邪一合，祭出一式地霸气诀，整个人随之腾空而起，形成一股携带无穷电力的绿气龙卷，直达九霄深处，以泰山压顶之势俯冲直指邪帝。邪帝凛然无惧，喝道：虎父犬子，何足惧哉！手中旧风刀光乍现，挥出一记划破天际的五匹斩击，一刀之下，不仅灭穹苍幻影瞬即溃散，被附身的念苍生也被斩飞重创。千里之外入定的灭穹苍似也像受到了当面一击，忽然咳出一大口鲜血，脸色苍白的灭穹苍暗自说道：邪帝成人后一点都不比长得像蟑螂石弱呢。可惜苍生软弱不中用，未能发挥自己的实力，不比他的大哥灭鬼神。天地盟大难临头，而此时灭鬼神也来到总坛外遥观战况，静待最适合的时机夺回属于他的一切。眼见场中死神近在咫尺，来到总坛赴约的江湖群雄再无法忍受恐惧，纷纷夺路而逃。
邪帝向着上方道骨喝道：“莫要让一人逃掉！”星叉紧随其话音，重重坠落撞塌总坛大门，封死群雄出路。而此时，一直静观战况的天地盟主终于出手，从宝座掠出，向着邪帝当头一掌而下。邪帝持刀相迎，盟主手中的布帛突然迸裂，现出隐藏的天津母剑。吴勇大喊：“他是武林盟主南宫问天！”本已被邪帝吓得斗志全失的正道人马文生顿时欣喜万分，高呼得救了。邪帝正欲回击问天，人群中忽然传来一声亲切的呼唤，这个声音来源竟是落入狂蟒手中的南宫问菜，却不知道他是怎么脱离魔掌，还奇迹的苏醒过来。邪帝飞身来到问菜跟前，喜极而泣，不仅杀气全消，更现出前所未有的喜悦笑容。笑容灿烂的问菜对着邪帝和问天两人劝告不要再打架，问天想也不想，掷出手中天经插在邪帝身畔，邪帝也二话不说，依据问菜心意，气刀扔向一旁。面泛温柔的邪帝牵着问菜的手向后走去，轻声表示：“为了弥补你过往所受的痛苦，今后我会要武林听令于你，无人服逆。”但在这时，隐藏在人群中的一道神秘身影无声无息掠出，直起天经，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直捣邪帝背门。还深深陶醉于重逢喜悦中的邪帝浑然不觉，瞬间就被天经直接贯穿胸口，身受成人以来最严重的创伤。但他竟不先行退敌，反而喊了一声：“危险，快走！”将身边的问菜送离险境。此时盟主也随即上前环抱住问菜，退到一旁，但见两人取下面罩，假扮盟主的竟然是灵剑子而不是问天，而这个问菜竟是阿娇所伪装。从后突袭邪帝的人也在这时露出真容，这人赫然是真正的武林盟主南宫问天。原来这就是问天的计策，身为正道领袖的他，为了天下人的安危，使他抛下自己的感受和以往的政治，利用邪帝对妹妹的感情，不管世人如何鄙夷今日的自己，也要不择手段地对邪帝施以偷袭。问天咬牙告诉邪帝：“我很感激你对问菜真挚的情怀，但我仍不得不杀死你。”双手紧随其话音，催动火凤翱翔，直接把火劲灌入窗口，一时间熊熊烈焰穿透邪帝口目喷涌而出，令邪帝五内如焚，痛苦不堪。但在这时，惨遭烈火焚身的邪帝突然抬手死死抓住天经剑身，更以浑厚的内力将问天直接逼退。失望的邪帝低头垂肩，回问所有人：“为什么要给自己希望，却又这么快就将他剥夺？自己虽感受不到这个问菜身上半点小公主的天真，但既然他情愿受骗，甚至不惜硬受了一剑，为什么连一丝的快乐也不愿让他好好享受？”面对邪帝的责问，众人也不禁对其感受到一丝凄凉怜悯。可惜阿娇已经自揭身份，失望的邪帝绝不会再继续任人鱼肉。只见他将天经逼出体外，以内力封住伤口，泪流满面的朝天咆哮一声，随后探出手凌空一握，魔兵旧风已自行飞回手中。此时再多话语也无法平息邪帝失控的情感。问天为了避免接下去的战斗波及群众，主动抢攻，带着邪帝向总坛上方跃去，另开战场。吴勇、灵剑子及江湖中拥有非凡实力的人也纷纷紧随其后前往观战。众人赶到之时，两人之间的战斗已经进入白热化阶段，邪帝虽已身负重伤，但问天仍不占优势。灵剑子见状迅速上前，以双掌抵住问天后背，运使紫剑异能汇入问天身体，使得天经精元子母双剑的三股力量融合为一。问天手持天经向前猛然直刺而出，刹那之间神兵异能大阵幻化出巨大的天经形象照耀全场，首度将邪帝逼得不断后退。二人合力之下，灵剑子就像一个蕴藏强力异能的宝库，令问天内力生生不息，一时间力压单手持刀的邪帝。邪帝对铁心别有情意，见问天身边多了个不明女子，顿时为铁心极愤不平，大声质问问天：“铁心下落不明，你竟另结新欢，根本不配当她丈夫。”说完拔出后背的星宿结，双手刀剑齐施回击两人。星宿结剑气绕向问天后背，灵剑子自感接下去只会拖累问天，猛然将体内异能尽数输送给问天，随后虚脱地掉下高台。北冥雪及时拿来神农尺，想帮助灵剑子恢复，但却没有半点好转的迹象。灵剑子告诉众人让他自己慢慢调息就行，随后顾自休整。而另一边，虽有灵剑子奋身向自己输送异能，问天却并没为此扳回上风，只能且战且退，掠到总坛后方。直到两人来到一个水池时，问天突然沉身降落到水中，大喊众人一同出手。持剑用尽全身力气架住邪帝袭至的一双魔兵，众人深知唇亡齿寒，不论立场的一干人等纷纷拼死上前加入战团，向着邪帝扑杀而来。与问天缠斗的邪帝怒吼一声：“螳臂焉能挡车，就让我教你们好好见识一下。”
纷纷扰扰段风云，凌驾于三刀三剑的神技从邪帝手中骤然施展而出，刹那之间无数刀剑气劲如潮水般涌出，一众围攻上来的人全部倒飞受创，但因为此时邪帝身负重伤又被问天缠住，这时的神技明显只用上三分力，也亏得如此，一众算得上武林前列的高手才得以在神技之下只伤不死。三剑场中的问天天经已经在神技下被震得离手飞出，神甲也缺失大半，面临任由屠宰的绝境。邪帝对问天怒声，你比半年前更不济事，双手持刀剑对着问天就是当头斩下。问天一言不发，以双臂将神甲气劲环绕成钢向上一迎，挡下邪帝凶猛的一击。下一刻，问天突然探出如钢铁般的五指，紧紧锁住邪帝双臂，原来他故意示弱留下部分异能，就是为了将邪帝控制住。而此时一直未动分毫的炼顶天如电光般掠出，向着邪帝后方撒出一大堆息壤小球，欲将无从躲避的邪帝封印。息壤具有遇水活化的特性，最纯粹的息壤硬化后更只有天神兵凤凰才能将之解封融化，这也是问天苦想出来对付邪帝的最终计划。被锁住的邪帝面对袭来的小球虽不明所以，一蹶不容他们随意近身，尽全力挥动右臂以剑身拍向息壤，星宿结上带有水花，刚一接触息壤瞬间软化，更覆盖到剑刃上不断蔓延。大感不妙的邪帝发动星宿结异能减缓时光，想要迫使其失效，但息壤始终还在不断蠕动，缓缓迫近。不消片刻，息壤以波及剑轭的位置将掌控时光的轮盘逐步覆盖，时光异能也随之消散，息壤再无禁制，极快地攀上邪帝手腕。此时问天适时撒手，迅速抽身后撤，并解除天经神甲状态，借着金蝉脱壳摆脱了同样遭到封死的危机。但邪帝也在同一时间窥破了息壤对水的反应，差时运起内力将身体表面所有水分蒸干，阻止了已经覆盖到手臂上的息壤进一步扩散。面色铁青的邪帝怒极反笑，告诉问天自己虽是被去了一臂，战力大减，但也反过来借助息壤封住了天经带来的棘手伤势。眼见形势大好，胜算倍增，吴勇几人也及时上前助战，准备继续与邪帝展开新一轮的激战。但在这时，只见海面上忽然出现一艘庞然大物朝着总坛飞快驶来，正是被抢走的神物大禹龙舟。龙舟尚未停定，但见四道人影已从裹挟着狂怒的海浪中缓缓走出，来人正是神道盟刀剑玄府四门的代表狂王锋刃之姬和恶府。神道盟铭记一百年的仇恨屈辱将随着四人的到来对邪帝发起复仇之战。阴云密布，刹那之间狂王及锋刃以各持兵器携带凛冽寒风直冲邪帝而来。面对两人，一身气势依旧恬淡沉静的邪帝身形骤然拔高，本握住旧风刀柄的手掌突然反握刀轭向着下方猛然一压，但见一团红白相间大如山峰的鬼脸气团自空中爆散开来，一时间无数诡异的烟雾笼罩全场，方圆数十丈内忽然变得视野不清。众人挥动兵器驱散身周子物，却在雾气中遇见了各自生命中最不愿面对的敌人。狂王见到了父亲银元王，锋刃恶府问天见到邪帝，北冥雪遇见铁心，念苍生见到燕王，而吴勇和灵剑子见到的却是来自地狱的勾魂使者。邪帝自烟雾中从容走过，看着陷入混乱的众人死战不休，放声大笑，原来他们所面对的死敌全是假象，所有人都只是在自相内斗。但在这时，场内突然传来一声轰然巨响，原来是被幻象迷惑的阿娇阿莎相互残杀，两败俱伤，裂天盾和破地锥碰撞发出的声音。被轰得头昏脑胀的阿娇半梦半醒间，脑海中蓦然听到一阵父亲燕王的声音，并清醒了过来。原来邪帝先前使出的鬼脸正是魔兵旧风的异能，旧风因感情失控而诞生，可将人心情感最深处的弱点浮现扩大，进而拥有让人五感失常错乱的奇效，众人才会陷入疯狂的内斗之中。阿娇借着当日父亲传给自己的大智慧，窥视到在半空中有张庞大鬼脸正在不断散发细微的气流来影响众人的感官和情绪。阿娇随即将裂天破地组合到一起，向着天空砸出一记雷霆轰鸣的无匹一击，彻底驱散鬼脸雾气，使得众人能够在混乱中清醒过来。邪帝眼观六路，虽早已留意到阿娇的异常，但他并没有出手阻止，而是一直旁观整个过程。这不仅是因为他对阿娇大为欣赏，更是因为他想亲手击杀众人。方才受到旧风异能影响的众人，此时已五劳七伤，实力大为损耗。北冥雪正欲利用神农尺恢复所有人的战力，神道盟一伙却突然发难，扑上前来将神农尺一把夺走，随后发动大智慧空间把邪帝吸入其中，想要瓮中捉鳖围剿邪帝。大智慧空间内神道盟四人各施其能，一边利用神农尺不断疗伤，想要以车轮战磨死邪帝，然而邪帝满脸讥讽，
嘲笑几人凭借七拼八凑的内力就想与天资空前绝后的自己争锋，做什么春秋大梦。也就狂王这头猩猩还有点意思，其他人根本不值一提。说话之间，邪帝单人单刀应对四人犹如闲庭信步。看到手持无望的锋刃，邪帝嘴角泛起冷笑，表示以锋刃的剑术根本不足以击败铁心。魔兵之所以会选择锋刃，一切只因代表极度的魔兵无望在铁心剑皇修为下自觉没用武之地，所以才会选择要依靠其异能的脓包。你唯一胜过铁心的只有内力。说完，邪帝大喝一声，就让我140年的内力为铁心出一口鸟气，一刀挥斩而下，直将锋刃砍得呕血不止。织姬见势不妙，迅速将场景转换为百年前的神道堡幻象，想要勾起邪帝的不安情感。然而邪帝依旧气定神闲，一跃上前，直接夺过十方巨灭，将之抛向空间顶部。邪帝狰狞大笑道，自己想要破开大智慧空间易如反掌，但是接下去要逃出这里的只会是他们这四个自掘坟墓的笨蛋，自己要在这里不断重伤他们，再用神农池反复治好他们，伤而不杀，让他们求死不能，以解掳走问菜和铁心的心头之恨。眼见己方士气受挫，肩负一族仇恨的狂王不禁暴怒如雷，大喝道，求死不能的只会是你。双手持琥珀，将血脉融通的功力催至极限，琥珀刀锋骤然间化为最巅峰的紫色，随后脚下一踏，带着让人无法呼吸的狂暴气势直冲邪帝。邪帝冷眼直面刀气临身，琥珀却在刹那间起了变化，自行挣脱了狂王掌握。原来狂王已如同在皇陵假想比试时一般再度兽化，澎湃的力量一举震破一甲，狂王本就硕大的体型变得犹如巨人般，散发的内劲气息飙升数倍。琥珀不甘被野兽使用，再次脱离狂王掌握。神兵虽然离手，狂王的狂刀全气却未从他的体内消减半分。已经和野兽无异的狂王探爪疯狂向着邪帝猛扑而来，邪帝初次面对如此狂暴的巨猿，心神也不禁大为震动。与此同时，一直在远处观望的灭鬼神突然手持至尊令来到场中，想要重掌天地盟大权，并命令所有教众听令于他。不知父亲未死的灭鬼神复仇之心始终不灭，眼见阿娇阿沙也在现场，杀心骤起，祭出暗空神诀，直冲问天等人而来。骤然之间，一骑快马却突然在灭鬼神头上跨过，一道雄壮身影出现在大智慧空间跟前，这人正是在千钧一发赶到的大罗刹宗宗主。但见宗主背对众人，完全漠视其他人的存在，顾自对着眼前景象沉声道，是谁敢把邪帝和我阻隔开来？大限将至的宗主一心只想与邪帝一战，此时在他眼中无勇的安危，灭鬼神的杀意都不能在他心中占去分毫。眼见8年前将自己射伤的仇人近在眼前，灭鬼神心中恨海难填，立即调转目标直扑宗主，想要报一箭之仇。一身气势凝如实质的宗主毫不回头，只是将噬魂向后遥遥一抬，噬魂棍身陡然爆发出一座数十丈高犹如巨塔般的棍气，直击灭鬼神。被轰撞着不断后退的灭鬼神心中大惊，急速向着棍身腾跃至顶，堪堪避过这狂澜巨浪般的一击。然而棍气于是未停，撞入主楼，直将坚固的外壁冲出一条巨大的凹陷巨坑。就在这时，一袭璀璨无匹的力量突然自大智慧空间涌出，原本牢不可破的结界竟然从内被强行冲破。只见光芒中心化身为巨猿的狂王口咬旧风，掌擒邪帝左臂，将邪帝的攻击动作尽数封死。还未等邪帝打破困局，神道盟其他三人已欺身而来，手持凤凰的恶斧对着邪帝遭到封印的右臂一斧斩下，被吸壤封印的东西刀剑难伤，此时已经深知邪帝心坎，他并不知凤凰正是解除吸壤的关键所在。凤凰一斧之下，令问天最害怕的事情终于发生，息壤瞬间软化退去。但见邪帝忽然脸上露出从未有过的惊慌神色，口中发出撕心裂肺的惨叫悲嚎。被凤凰斩去的竟不止息壤，还有邪帝手持星宿劫的右臂。被息壤封印后，邪帝就未再用气劲保护右臂，是已在电光火石间一条手臂已和身体分家。邪帝成人前沉郁忧郁，万事不盈于怀，但成人后为了感受各种感情变得大喜大悲，如今被砍下一条手臂成为了他无可挽回的缺陷。盛怒异常的邪帝发动自身磅礴无比的内力，强行将断臂吸起贴回原来位置，更以无上剑气如针线般短暂聚合断口。随后邪帝逼退狂王，抢过神农尺，想要以神农尺异能恢复断臂，但神农尺却在这时突然自行迸发无穷灵光，将场中所有人伤势治好，一丝异能都没留给想要治伤的邪帝。恢复实力的群雄知道机不可失，在问天的率领下纷纷出手，再次攻向邪帝。以为我就此便怕了你们吗？
未能接回断臂的邪帝愤然掷掉好不容易得来的神农指，手中一双魔兵交叉前摆，其下方骤然出现一股红黑相间的螺旋气旋，托举着他缓缓升空，微风拂面，衣袂飘摇，浮于空中的邪帝忽然一改怒容，变得满脸愁怀，张口轻叹，独在异乡为异客。百年内力随着他的话音从右臂伤口源源不断涌出，在身畔凝成了一名从前的邪帝形象。依旧一心一虚一实的邪帝并列而立，两人分别把持着一刀一剑，如高悬天机的耀日斧沾山河，直叫现场众人目瞪口呆，不知所措。领教过神技的问天心知观望只会坐以待毙，抢先出手急攻而上，但见两人悬空的身影，心中默念潇潇沙沙免红尘，手中刀剑同时一掷而出，刹那之间方圆百丈之内凭空生出无数大如水潭的球形刀剑气劲，上天下地无一事一物一脚能置身事外，气象万千，直让人眼花缭乱。以天地盟为中心的千丈山河轰然大震，在这场浩大的威势中，总坛霎时倾斜倒塌过半。三世神迹各自代表邪帝半生的三种不同心态，潇潇沙沙灭红尘，以气御剑，以神御刀，招意尽显悲凉愁怅，似柔合了天地间一切伤刀绝剑，令众者如遭一刀万剑刺斩砍削。待到邪帝收刀落地，天地之间万物寂寥，此前围攻自己的正邪群雄已无人还有再战之力，邪帝以伤皮之身一人独占天下，在这一刻却是彰显了令人惊叹的无敌英姿。剑招之下，问天跪地吐血，炼顶天化成碎屑，踩散人死无全尸，两司四部兵器尽碎，伤重收场，狂王四人五内重创，口鼻淌血不止。而北冥雪念苍生、吴永灵剑子及阿娇阿沙得益于有神魔兵保护，勉强幸存。邪帝瞥了眼宗主，冰冷笑言，若非自己断臂在先，令招式威力发挥不到三成，场中已无活口，他们之中谁也打不倒我，只有你大罗刹宗主才配当我最后的对手。来吧，我想战的是万全状态下的玄天邪帝，我不会趁人之危择日再战吧。未受任何影响的宗主面无表情回绝邪帝。此时教场内天地盟密针部的飞马密卫突然走出，对着狂王恭敬说道，神道盟火门代表火狐参见盟主。原来他是秘密渗透到天地盟的神道盟中人，多年来火门秘密在总坛下方埋藏了大量黑油火药，为的是能在将来给神道盟付出摆平一个强大的对手。二十年持之以恒的布置，想不到今天可以一石二鸟。火狐大喝一声，狂王盟主，火狐今天替你把邪帝和天地盟一并收拾了。说完，火狐焚烧自身，点燃身上和地下所有火药，带着部众对着邪帝发起了自杀式攻击。骤然之间，一道道裂缝从天地盟地底深处冒出，使得土层碎裂，山摇地动，天地盟总坛在无数爆炸声中掀起滔天烈焰，数十年的苦心经营就这样在爆炸中化为乌有，烟尘飞散，只见场中遍地尽是颓垣败瓦。应约前来的上万正邪人马在爆炸中死伤过半，但是总坛中却有个太极图案漂浮悬立，不到片刻太极图案一崩溃瓦解，无数人影从内掉落而出。原来问天察觉到不对劲，在关键时擒住之机，发动了大智慧空间，得以保下了众人。宗主自有罗刹战铠护体神功，火药巨爆对他全无影响，依旧是一脸不为所动的冷漠。而位于巨爆的起点，此时却见正有一团异光将所有火浪碎石隔绝开来，那正是在爆炸发生刹那用星宿结义能减慢深州时光自保的玄天邪帝。等到巨爆平复的邪帝抬手一挥，解除时光异能，同时将只剩下半截身子的火狐挑飞。此时灵剑子把回复的点滴奇力输送给问天，好让他有余力去与即将耗尽真元的邪帝战斗。剑光闪烁，刀影纷飞，已没剩多少内力的邪帝与问天再次交锋。不管正邪两派或是神道盟都在期待邪帝落败，只有渴望在生命尽头与邪帝一战的宗主心思迥异。随着一声金鸣炸响，交战中的问天已被邪帝一刀斩飞，倒地落败。邪帝独臂持刀缓步上前，抵住问天咽喉，满脸苦涩道，自己曾答应过问菜不杀你，纵然你死了，铁心也不会回心转意，我若爱他，又岂能令他伤心。看来即使自己成为了人，也是无法享受世人的正面感情，没法得到爱的自己始终是一个从天网中被丢出来的怪物。烟雨间，邪帝扭过头，紧闭双眼，眼泪悄然滑落，轻吟着，独在异乡为异客，孤苦飘零空断肠，步履蹒跚着就此黯然离开。问天此时也自感被邪帝极度悲伤的情绪感染，却听后方有股凄凉的乐声传来，回头看去，
只见秀树月娃剑神出现在山丘之上，原来因为几人及时赶到，以新生神武月生勾出邪帝心中伤痛，让问天得以保住一命。天神兵神武元出于女娲，弦音不仅可影响情绪，还拥有补充天经异能的奇效。月娃改奏音调送向问天与灵剑子，为两人补充些许奇力。对不懂驾驭情感的邪帝来说，神武犹如他最大的克星。月娃告诉问天趁机出手，随后弹出神音三动，令陷入自怜自伤的邪帝如雷贯耳，颓然跪地。一众女娲遗产千百年来首度聚首，在这一刻也骤起共鸣。只见星叉蛇手忽然自行喷出无数似雨点般的异能，射向跪倒的邪帝。毫无所觉的邪帝被异能绿光全数命中，一时之间邪帝面颊上的蛇纹骤起反应，如触手般缠绕其全身，封锁住他一切动作。问天灵剑子也在这时汇合，以点滴力量重新共制天经，如红光掠出，剑锋直取心神迷乱全身受制的邪帝首级。眼见邪帝即将丧命，下一刻间场中忽然出现一声精明巨响，两人势如破竹的一剑竟然被彻底打断。但见一道雄壮的身影从天而降，宗主已是魂力定如山岳般挡住天经，在最后关头阻止了问天斩下邪帝头颅。随后他咬牙怒喝一声撤剑，就地持棍一挥，将问天及灵剑子两人一同挑飞。与此同时，宗主横棍挡于众人与邪帝之间，沉声道：谁敢接近邪帝，不分敌我，力杀无赦。就在众人都为宗主的行为而吃惊恼怒时，宗主命令月娃停止弹奏神舞，更直接轰出一记五匹棍气，打断正要和秀树交战的道骨。道骨虽不知宗主举动所为，但眼前不由他多想，迅速上前抱起已经昏厥的邪帝月回星叉。问天勃然大怒，大骂宗主一直自视过高，害了问菜还不够，还想害尽天下武林人士。宗主眼神冷漠，握拳回应：邪帝以一敌众，若凭真功夫你们绝对赢不了他，接下去我将以自己的生命作为证明，待邪帝商誉与其公平一战，亲自将他轰杀。宗主的豪情直叫人佩服其自信和胆气，众人虽并不全部认同其做法，却也不得不由着星叉逐渐离地升空。就在这时，吴勇忽然发难朝着宗主扑了过去，怒斥父亲总是一错再错，想救邪帝那就先干掉自己这个儿子，让罗刹宗绝子绝孙。趁着吴勇纠缠宗主，问天将天经抛向灵剑子，让其用天经援助吴勇，随后借力施展出风行万里月上女娲星叉，想要前去打杀此时任人宰割的邪帝。宗主发力震退纠缠自己的两人，但经过这么一番波折，星叉已经离地数十丈，宗主自知已经无法阻止问天，只能期盼宿敌自求多福。停手下来的吴勇咬牙质问宗主：在你心中除了武功和胜负外就什么也没有吗？眼神显得有些失落的宗主看着长进许多的儿子喃喃说道：他日你大限将至时就会明白我的感受。另一边，问天跃上女娲星叉，却发现内务府的雪总管竟也在现场，似乎是对方是早在升空前就已潜入星叉。雪总管表明其也是为诛杀邪帝而来，并拿出一枚先前暗中拾取的息壤交给问天，随后与问天一同向着顶层赶去。二人来到瞭望台所在，却见道骨正在毫无保留地向邪帝传功疗伤，想要唤醒主人的意识。两人见机不妙，急忙动身阻止。雪总管二话不说向前一跃，携着冰雪向着邪帝轰去。但道骨身形忽然一个毫无征兆的骤然扭转，把即将中招的邪帝位置换下，以自己后背应受了雪总管的凶狠一击。寒劲袭进身体，道骨身体力遭冰封，顿时变成如同冰雕一般，不给他们分毫喘息机会。问天已从旁赶上，一拳直取邪帝，然而道骨竟拼尽全部力气以身作盾挡于邪帝与问天之间。一声砰然巨响，道骨身躯如冰雕碎裂，灌满问天所有内力的重拳于是未停，重轰在昏厥的邪帝背门。但是邪帝却未被击杀，就在问天察觉劲力如泥牛入海无法寸进时，一股力道忽然从邪帝身上传出，将问天震退。但见短暂沉睡的邪帝挣扎起身，怒不可遏，咬牙道：道骨，你不愧是我的忠仆，我会用你助我回复的一成功力，杀掉这两个强弩之末的家伙，令你瞑目。刚成人时错杀先锋，如今又目睹忠仆殉身，令邪帝恨极了放过多次的问天。只见邪帝使出一式千刀不进，袭向两人，然而因为此时内力所剩无几，刀速暴跌，刀气被雪总管施展的一式隆冬酷雪冰封。邪帝见此情形，猛然催动内力融化冰雪，运刀重新栖身在上。但在这时，问天突然从旁杀出，将一枚息壤打向邪帝胸膛，息壤与附着在邪帝身上的水气接触，迅速蔓延扩张。邪帝此时真元极弱，已经无法迅速蒸干水分摆脱息壤，更何况还有雪总管在旁不停向其吹袭寒气水分。
自知要被封死的邪帝大喝：南宫问天，你始终杀不了我，败不了我。说话间把所有力量灌注到九峰，朝着自己恨透的两人一刀挥斩而出。星茶当中出现一抹比阳光更耀眼的雪白光辉，一瞬间问天被斩得重伤伏地，雪总管跌下星茶，邪帝如落叶般掠至蛇首，朗声大笑：今天没人能败我杀我，你们惧怕我的力量，却只能够像百年前那样把我封死，单刀独臂杀败群雄，不义快哉。随着最后一句话音落下，息壤彻底蔓延至邪帝全身，将他整个人封死坠向了深海。这位天下无敌的强者，不论百年前百年后，始终逃不过惨遭封死的命运。重出江湖的玄天邪帝就像颗突然出现的流星一般，短暂而璀璨，在天空中留下一个令人难忘的瞬间，很快的坠落消失。宗主眼见邪帝落入海中，满脸怒色，大喊：邪帝这样的结局我绝不会接受。一心在大限将至前与邪帝轰烈一战的宗主，拎起邪帝的断臂，斩动身形冲入汹涌的波涛之中。唇亡齿寒，正当众人都放下心头大石之际，狂王一伙却悄然利用神农尺恢复了部分元气，向着众人包围而来。问天也在此时操控星茶折返，想要回救众人，却不曾想女娲星茶自有灵性，不愿破驾。就在这时，路途中被宗主远远抛下的一行罗刹宗部众终于赶到天地盟总坛。众人眼见形势危急，通力合作将吴勇、阿娇、阿沙三名年幼者送往女娲星茶。岂料先前受邪帝刀剑神技影响躲入地底的灭鬼神突然冲出，擒住了半空中的阿娇。吴勇和阿沙刚被送上星茶，星茶似乎想保护问天，突然自行调转船身，径直向北边飞去，逐渐远离天地盟的海岸。灭鬼神和织姬分别对着星茶大喊：南宫问天，半个月内若不带着燕王另一个孩子前来总坛，那他抓住这个将会死得很惨，大审判也少不了你的份儿。十天后你不到北海神道堡，你的亲人就会逐一死去。神道盟把总坛摧毁过半，灭鬼神若在往时必然以牙还牙，但此时他在地底受了爆炸冲击，受伤不轻，为保下部分人只好忍气吞声，选择暂时退让。罗刹宗部众虽状态完好，但对付狂王等人仍不占优势，月娃命令罗刹宗暂时保持中立。至此，中原武林最为惨烈的刺邪一役宣告结束，神道盟俘虏带走了灵剑紫北明雪、秀树、月娃和骨柔，以及两柄天神兵落入其手中。灭鬼神收复家业，重掌天地盟，而应约来到总坛的正道人马被囚如天牢。时间过去三日后，位于天地盟总坛不远处的一处岸边，有道魁梧的身影携着沉重的步履自汹涌的海水中走出。历经三昼夜锲而不舍的搜寻后，宗主终于如愿以偿地找到了被息壤封印的玄天邪帝。此时距离宗主的二十七大限尚有51日，面对牢不可破的息壤，不知大限将至的他能否在有生之年内如愿地与邪帝决战。